主料：面粉400克，猪肉200克，辅料：油、盐、料酒、酱油、葱、姜、胡萝卜一根。准备时间：30分钟到1小时。制作时间：10到20分钟。猪肉剁成馅，放适量葱姜末、酱油、料酒、油盐调味。胡萝卜切成片，放入锅中蒸熟，用筷子插一下，很容易偷就好了。胡萝卜放入保鲜袋中，用擀面杖压成泥状，用料理机打就更好了。面粉放入盆中，一点点的加入胡萝卜泥，和成软硬适宜的面团。不要多放，我就是看着少又加了点水，结果面太软了。面团醒20分钟，再次揉好，分成小剂，擀皮。将四周的面皮尽量均匀的向里折五下，好。翻面，中间放适量肉馅，将五个角捏在一起即可，全部做好。蒸锅里面放适量水，铺好湿笼布，放上饺子，大火蒸15分钟就好了。烹饪技巧：一、和面的时候，不要一下把胡萝卜泥放入，一点一点根据面低软硬程度来。二、饺子皮擀的薄点。在包的时候把边缘展开，就能成梅花状了。我做的太厚了，估计也展不开。三、蒸的时间可以多蒸会20分钟也可以，主要看饺子大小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，访问 ttnews.xyz 获取更多相关资讯。